小三跟我在一起不图钱不图房子，那他图你什么呀？图你不知道，图的就是两年以后你人没了，房子归他。胡说八道！你有病是不是啊？咱俩的事情你把爸扯进来干嘛？今夜你无眠吧？你别再装糊涂了，爸，行吗？有意思吗？又选地段，又要三室一厅，你怎么不把故宫买下来啊？ 你一个人住三室一厅干嘛？你跑步吗？为这房子又告我黑状，又离家出走，闹得鸡飞狗跳的。就您这性格，我们小的时候要没我妈的话，非让你给饿死不可。人不能太自私吧？你多少为子女想想，我们也不容易。我打丽丽，我不难受吗？我心脏疼了一晚上。 什么都别动，谁也别动我。爸，我问你三个问题。啊？一，你是不是一直在这儿？我一夜都在门口。二，你是有意吓我的是吗？我也是有意的，也是不有意的。三，我要是被你吓背过去，你会自责吗？会，你是我儿子吗？ 你到底想出办法没有啊？钱没了还吃什么饭呢？你爱吃不吃？你可以吸。钱找不回来我就不吃了。现在钱找不回来也没人管我了。我现在人财两空了，让我死了算了。好啊。 用粥了断自己吧，丽丽。哎，爸，怎么了？你爸，您呢？得有点耐心啊！警察已经开始着手调查这个事情了，咱们现在就是等消息。我都快死了，还等什么消息呀？啊，丽丽。 你说你们天天工作那么忙，应酬那么多，你们给我找找人呢！我求求你们了啊！让警察赶紧把案破了，比我吃10顿饭都强啊！来来来来来，喝粥喝粥，喝呀，喝下去。哎哎，你对爸温柔点行不行？ 是得有耐心啊！这一次呢，受害的人太多了，他们调查确实是需要时间的。您先把粥喝了，咱们把身子骨调好了，才有精力等这个消息啊！我不喝，我不吃，我不吃，我不喝，我就要钱。钱回不来，我也不想活了，我不想活了。舅舅。 你要相信我，只要你敢想，美梦就一定能成真。成为富豪就这么一步，半年回本回利，剩下的事儿呢，你就在家等着。钱，会排着队去找你的。算了。
哥，哎，什么意思？你赶紧把钱还我！办公室，咱别在这儿闹。你少废话，你就说今天能还不能还？我那3万块钱还没到期呢，对吧？按照期限，我还可以再用，对吧？而且像我这钱在周转啊，你着什么急？周转个屁呀！你还骗我呢啊！我要不是在你爸那知道你被骗了，我这钱就得打水漂去。哼！你去找我爸说。啊！不，有事咱出去说。走，别在办公室了。不是办公室怎么了？办公室啊！啊，你敢骗我？啊，还怕别人知道啊？哎，你们都听听啊，啊，大伙儿都看看，这小子，苏明成，他是我外甥，我是他亲舅舅，骗了我3万块钱不给了，这钱是他弟上学的钱，你什么玩意儿你啊？要这样吗？要这样吗？你要干什么？告诉你，今天不把账算清楚，我就跟你不客气。你不客气什么？你算什么账？从小跟我舅妈还有带着你家儿子，天天在我们家蹭吃蹭喝，算什么账你？苏明成，有你这么跟长辈说话的吗？你舅舅之前怎么样，轮不上你个小辈在这儿指手画脚。我凭什么不能指手画脚？天天蹭吃，你们看看啊！什么蹭吃蹭喝的？我告诉你，你该检讨检讨你自己。我检讨什么呀？我当然得检讨，拿着我们众邦上学的钱去投资，还让人给骗了，你那良心让狗吃了！你看看你们家众邦是上学的料吗？你要不是让他跟我舅舅在公园里边耍耍鞭子、钻钻火圈，你们弄一马戏团，他也能出人头地。说什么呢你？你逗谁呢？众邦怎么你立足哥哥的哥们诅咒他？干什么呀？你敢打我？你敢打我妈？中妈！哎呀，儿子！大夫，你看他都伤成这样了，怎么也得住院观察观察吧？对呀，别留个后遗症啊！他真没这个必要，你家孩子啊，就破点皮。出点血，从临床上看啊，并没有脑震荡。怎么可能呢？中猫，你说你脑袋晕不晕？不晕吧？啊，晕！你看，他晕，出血了还不厉害呀？你再给我们看看呗。对呀。大夫，我是真不放心，这孩子马上考高中了，正是用脑的时候，你说怎么也得做个 CT 啥的吧？对。啊。钱该花就花，对他出。病人家属，如果您不相信我，不相信我们医院的诊断，那麻烦您到其他医院再去看看。但是我跟您说，结果都一样。不是你这什么话啊？你前前后后给我儿子看不到5分钟，要出什么事儿，你负得起责任吗？来，医生，咱不理他们，他们不想检查吗？你把这医院该有的项目都给他开一套。什么 CT 啊、核磁共振啊、妇科、泌尿科全都给他开，让他检查。苏明成，你说什么呢？怎么妇科还上来了？这是给孩子来看病来了。你说你这冷嘲热讽的，说给谁听呢？这事儿还没找你算账呢。大夫，医药费一共多少钱？一共不到100。100也得掏。哎，中邦。啊，这红的叫钱，一共有5张，有500。那么医药费是100，那么还剩下4张，你自己分配哈、哦。谢谢哥，不客气。苏明成，怎么着？你什么意思你啊？什么意思？你把我们家众邦上学的钱骗走了不还，怎么着500块钱想把我们打了？我现在因为你们，我工作都没了，打完你们怎么了？再说那叫骗钱吗？那是你们投资失败。不要被欲望冲昏了头脑，你好好总结一下吧。不是，咱们现在去墓地，当着我姐的面对质。走，明成，走，算了，你给我让开！走，你没完了是吧？还站着？哎呀，你个小畜生，怎么着？你给我动手是吧？动你了怎么着？姐夫，你管不管？不管是吧？那我就替你教育他。哎，舅，别跟他一般见识。算了，我给家里添的麻烦太多了，
个行走的造粪机，我给所有人都添麻烦了，我该离开，离开了就什么都没有了。对不起，对不起老婆。别再说了老婆，你怎么了呀？你到底是怎么了？老公，你吓到我了，我好害怕。你别再说，怪我好不好？都怪我，我就不敢跟你发火，我不让你去找明玉，你就不会打他了，是不是？不怪你，不怪你，老婆。老婆不哭，老婆不哭，我不想你难受，老婆，我只有你了，老婆，我想让你好好的，老婆，我只有你了。那你不要再胡说八道了好不好？不胡说了，不胡说了。那你别吓我了好不好？不